这里是中国太平保险凤凰全球连线，我是任任。美日外长和防长在东京开会，重点讨论中国议题。一样的配方，熟悉的味道。和前任一样，拜登政府在强调美日同盟的同时，不忘重申合作应对威胁，维护印太地区的自由开放。不同的是，中美阿拉斯加会晤在即，美日二加二会谈浓墨重彩的渲染中国议题，传递了什么样的信号呢？拜登政府的首次外访选择强化和亚洲盟国的关系，显然在现任的美国政府眼中，亚太地区作为全球地缘政治的地位不是在削弱，而是在不断增强，而相关的地缘政治热点一如既往地成为了美日会谈的焦点。无论是重塑半导体领域的供应链，还是强调协防钓鱼岛、台海和平、促进印太开放的问题，都或明或暗地指向中国。不仅如此，日美外长和防长二加二会谈之后，双方还发表了一份共同文书，明确提及中国，只对中国的海警法表示严重忧虑，并且强调钓鱼岛是日美安保条约第五条的适用范围。今晚凤凰全球连线在东京现场，我的同事李淼，亚洲周刊东京特派员毛峰，华盛顿现场梅利坚大学国际关系学院教授赵全胜连线解读拜登政府重视东亚，布局谋篇应对中国。日美两国周二在东京举行外长防长二加二会谈，双方发表的共同文书称，日美再次确认日美同盟是印太地区和平稳定与繁荣的基石。文书提及中国，指不符合国际秩序的行为是日美同盟应对的课题。日美对海警法表示严重忧虑，反对在东海、南海试图以力量对抗改变现状的做法。この海警法により我が国を含む関係国の正当な権益を損なうことがあってはならず、東シナ海や南シナ海などの海域においては緊張を高めることになることは断じて受け入れることはできません。 We're united in the vision of a free and open Indo-Pacific region where countries follow the rules, cooperate whenever they can, and resolve their differences peacefully. And in particular, we will push back if necessary when China uses coercion or aggression to get its way.有关钓鱼岛，日美在共同文书中再次确认，钓鱼岛是日美安保条约第五条的适用范围，美国承诺对日本的防卫义务，日美反对损害日本对钓鱼岛施政权的单方面行动。尖閣諸島に対する日米安全保障条約第5条の適用を再確認するともに、同諸島に対する日本の姿勢を損なおうとする一方的な行動に引き続き反対することを確認しました。 We spoke on a number of issues to include our commitment to the denuclearization of North Korea and enhancing alliance capabilities across all domains and addressing aggressive and coercive behaviors from China, especially in the South and East China Seas.日美当天也分别举行了外长、防长会谈，双方还谈及朝鲜无核化、朝鲜绑架日本人问题，以及驻日美军整编、普天间基地搬迁等问题。双方决定在太空、网络空间等领域全面强化日美同盟。日美将在年内再次举行二加二磋商，确认具体成果。日本政府认为，在拜登新政权成立之后，美国新阁僚当中最主要的阁僚国务卿和防长，同时把日本作为第一个外访地，说明对于日美同盟的重视，也对外传递日美同盟的牢固与牵制中国的信号。凤凰卫视李淼、大泽大介、蒋文斌，日本东京报道。首先在东京的现场啊，连线一下李淼。李淼，这次的美日的外长和防长二加二会谈啊，有哪些关注的焦点？你的观察？好的，任任，这是拜登新政权在成立以后呢，第一次举行日美外长防长二加二对话，也是拜登的主要阁僚呢第一次进行外国访问，所以呢，毫无疑问，日本舆论是高度关注。我看到日本国内关注的关键词呢，一共是有三个。第一个呢是关于中国的海警法，虽然我们中方已经多次表示说海警法并不针对任何一个特定的国家，但是呢，连日以来日本的保守派还有舆论还是认为这是中国在钓鱼岛的活动在进一步升级的一个表现，所以呢，日美如何谈到海警法是关注的一个关键词。第二呢，是日本关心的钓鱼岛。美国新政权成立呢，日本有一个惯例会要求美方就钓鱼岛问题做出表态，那么钓鱼岛是属于日美安保条约第五条的适用范围，这是日本方面希望美方表态的内容。
第三呢是自由开放的印太战略，这也是日美澳印四方峰会提及的内容，同时呢也是日本近年来最关心的一个内容。所以日美说会构建自由开放的印太地区，这一点毫无疑问。当然从日美同盟的角度来看呢，那么布林肯和奥斯汀第一次外访选择日本，那么日本也认为这是对外界展现日美同盟非常牢固的一个重要的象征。任任，谢谢。东京现场毛峰先生，日本的外相啊，在和美国国务卿见面之后呢，宣布双方在涉中问题上达成了一致，您怎么理解这种姿态？好的，任任。首先呢，我们应该看到这一次呢，那个作为拜登新政府的两名重要阁僚，也就是那个国务卿和那个国防部长，那么外访首选的第一站放在日本，那么这里面呢，其实呢，都反映了一个最共性的问题，就是美日之间共同应对中国的那种焦虑感，使中国的问题呢成为一个非常重要突出的问题。那么另外一个呢，也是通过这么一种比较罕见的方式来向世界展示日美同盟坚固有力有效的那么一个信息。那么第三个方面呢，就是说日美不仅进行了防长外长分别的会谈，而且还进行了2+2的我们说磋商。其实呢，作为日美同盟来说呢，它有一个正常的一个沟通机制。那么作为2+2，也就是防长加外长的那么一个磋商机制呢，基本上过去是2年进行一次。那么从特朗普时代到奥巴马时代，那么基本上都是这样的。那么这一次那个拜登新政府刚刚上台就召开这么一个会议，并且在共同文件当中还写上了今年还要进行一次2+2的磋商。那么这里面就显示出美日之间他们都有共同的焦虑感和不安感。那么这个焦虑感和不安感又体现在一个罕见的这次共同文件当中指名道姓中国。那么这个呢过去是很少见的。那么过去有那个所谓的我们说借用性的隐喻性的来说中国，但是这一次直接指名道姓的说中国对于日美之间构成了威胁，而且这个威胁不仅是政治的、经济的、军事的，甚至是技术方面的挑战。所以呢，这个呢是不同寻常的一个信号。那么这反映了就是日美之间面对日益崛起强大的中国，那么要进一步携手来进行也就是共同文件当中再次提到的要增强日美同盟的意志力和对应能力。赵全胜教授，这一次的美日之间外长和防长2+2会谈啊，美国方面也是对一些热点问题明确的表态了，比如说在钓鱼岛问题上，比如说在南海的问题上，您认为这传递出了拜登政府啊在亚太政策方面什么样的一种趋势？首先呀，拜登政府外交政策和他的前任特朗普政府最大的一个不同点，就是他大打同盟牌。我们都知道这个特朗普美国优先，这个往往呈现一个单打独斗这样的一个状态。那么现在呢，拜登是强调同盟，那么在亚太地区呢，那就是最重要的就是日本和韩国，同时呢，当然也包括他所谓的这个四方的这个联盟，也就是那么当然我们也都知道，在欧洲啊是北约，中东那边都是借助于北约的力量，
来又有反恐，又有这个跟俄罗斯对抗。那在亚太的这个主这个第二点呢，就是主要目标就是中国。我们都知道，在这个所谓的这个四方的亚太四方、印太四方啊，包括印度、澳大利亚、日本、美国，并没有这次我也同意刚才毛峰先生讲到的很突出的一点，这个美日的这个强调了美日同盟，而且还凸显了这个中国，把中国作为一个主要的目标。我们其实也都知道啊，他这次的这个出访二加二，他不光是日本，同时还要到韩国去，还要到印度去。那这些呢，在某种意义上来讲，一来是要加强他的同盟关系，二来呢，也为在他们返程的路上，也就是在这个布林肯，和苏利文，他们两个呢，要在这个阿拉斯加跟中国外交领导人，也就是杨洁篪和王毅会面，对这个呢做一个铺垫。那当然，两个最大的不同点呢，就是对这个同盟它是外交军事，对吧？它是二加二，选出了一个很这个有一定的框架。那么对待这个中国方面呢，它是外交的最高的领导人，对吧？布林肯再加苏利文。那么在讨论的过程中，目前媒体已经放出风声，说这个在阿拉斯加的这个会谈呢，不是真正的谈判性质，而是试探性质，两边呢先试试水。那么这次到这个亚太地区出访，我们套一句老话呢，就是要搅动四海，四海呢基本都要提到，也就是说南海、东海、台海、黄海，对吧？南海呢就是自由航行，那东海呢那就是钓鱼岛，这样的一个问题，台海呢就是台湾海峡，黄海呢就是就是朝鲜半岛，这四个围绕着中国呢周边呢都是作为美国这个外交和他与同盟关系的这样一个重中之重，一个谢谢特别关注的。在东京现场，李淼，刚刚嘉宾也谈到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察点，就是这一次呢美日之间的联合声明当中单独的点名了中国，这应该是非常罕见的。那么关于这份联合声明，你有什么样的观察？好的，日美在二加二结束之后发表的这份共同文书呢，给我的印象就是这份文书的措辞是非常的激烈，这是前所未有过的。那日本舆论就评价说，这份文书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非常明确的提到了中国，而且是整整一个大的段落。日本媒体就认为呢，这份共同文书当中对海警法的表述可以说是完全符合日本的期待，对海警法表示严重忧虑。对于钓鱼岛呢，我们也看到这份共同文书就说，钓鱼岛是日美安保条约第五条的适用范围，任何损害日本对钓鱼岛施政权的行为，日美都会坚决反对。在记者会上，我就注意到有记者就问到说，日美今后呢是否会在钓鱼岛周边开展联合军演？那美方就回答说，迄今为止呢，已经在东海进行过类似的联合训练，但是呢，今后会加强日美联合演习，包括自卫队和美军需要对外展示日本总是和美国在一起行动，这样的做法呢，就可以提高遏制力和应对能力。那么这份文书还有一个特点，就是明确说中国军队在东海南海的行为是违反现有的国际秩序，说中国在政治、在经济、在军事方面都向国际社会和日美同盟提供了一个课题。我也留意到日本外相茂木敏充说，美国国务卿和国防部长第一站访问外国就选择同时访问日本，这是史无前例的。可是在我来看呢，这样的一份措辞非常激烈的共同文书也是相当史无前例的。那么日本媒体的反应就是，这样对中国的牵制和指责是非常的罕见，这意味着日美联手对中国的战略可能会发生很大的一个变化。日本和美国还决定在年内再次举办二加二，确认具体加强日美同盟的具体的成果。任任，好，谢谢李淼。
东京现场毛峰先生，我们来重点谈一谈日美之间的安保合作的问题。因为这一次的美日之间的防长会啊，它其实关注的焦点也包括了，比如说中国的海警法，比如说在南海的方面的问题，也包括了台海问题。所以这反映出了日美在军事安保合作方面一种什么样的思路？你这个问题提得很好。其实呢，这也是这一次二加二共同文件不同寻常之处。就像刚刚赵教授所提出的那样，其实美日同盟正从过去，去年正好是60周年嘛，那么正从过去的由美国保护日本，到现在事实上是抱团取暖。那换句话说，美国需要日本在亚太地区发挥更大、更重要的作用。那么作为日本来说，由于他单方面要和中国进行军力对抗的话，那么他是对抗不了。那么举个例子来说，就说那个海警船，那么日本海上保安厅有保安的那个巡视船1000吨级以上的，它是一个海洋国家，四周都要保卫的，只有多少？66艘。然后我们中国现在有多少艘？1000吨级以上的，那就至少有130艘。那么去年中国巡航钓鱼岛，那个总共一年当中365天有333天，而且中国是2个星期换一个航，一个我们说船队，也就是4艘为一个舰队来进行巡航。那么从常态化到时效化，那么现在进入到海警法的实施的新的阶段，那么甚至于我们可以采取一定的军事性的时效化管控，这当然是令日本感到非常不安和焦虑的。那么也正因为这样，所以呢，日本拼命要拉着美国，通过美国的强力的撑腰打气支持，那么来寻求与中国的一种平衡。那么另外一个最重要一点，其实这个日美同盟现在本质上面正在要进行变化。那么这次文件当中我特意注意到，他提到了要在进一步强固日美同盟的基础上，要根据日美同盟的协议，对日美同盟的作用、任务、能力以及安保政策进行全面的整合。换句话说，要深化贯穿所有的领域，为扩大或强化他的抑制能力，进一步加强紧密合作，这才是这个共同文件最最核心和关键的。换句话说，美国会继续给日本松绑，日本会继续依靠美国来不断的扩大他在亚太地区的影响力和抑制能力。好，谢谢。我们先去一下广告，稍后回来看一看中方是如何回应的。广告之后见。美日外长和防长会谈结束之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记者会上提及了中国，说中国的价值观和西方国家非常不同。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回应说，民主是全人类的共同价值，事实已经充分地证明实现民主并没有固定的模式，也不存在着标准答案。他也强调，美日合作不应该针对第三方。我们认为美日搞交流合作应有助于增进地区国家间的相互理解与信任，有利于地区国家间团结合作以及亚太地区的和平与稳定，不应针对第三方或者损害第三方利益。来，华盛顿现场，赵先生教授，您刚才也谈到了中美阿拉斯加会晤呢，马上就要举行了。这个时候，美日之间的二加二的会谈，把重点的议题放在中国，特别是美日之间这种在合作关系上有一些质的变化。
中方应该怎么来应对呢？哎，这个问题确实把出现了这个问题的更加的复杂性，也更具有挑战。那从这样的一个意思来看呢，从美国来看，日本是他在亚太的最重要的助手，这个我们都伙伴关系，我们都看得很清楚。那现在从中国这个角度来看呢，应该说呢，如果我们从大战略的思维，一方面呢要认清楚这个问题的复杂性和艰巨性，另一方面呢，我们也都知道，从当年毛泽东、周恩来时期呢，就把这个日本和欧洲啊、西欧啊，当时是作为中间地带来，也是作为一个争取的对象。实际上，中日关系啊也是冷冷热热，一路呢磕磕绊绊，有的时候热起来，有的时候冷下去。那从中国这个角度，加大对日本的这个工作，实际上我们比如已经看到中国和韩国已经出现了这样的一个势头，报纸上也有报道说这个习近平主席的出访，把韩国作为优先考虑。那实际上去年呢也在考虑访问日本，当然由于疫情啊，使它推迟。所以这一系列的都说明啊，这个几方面的互动啊，这个日本就成为中美两大国竞争，当然也可以是竞合、竞争与合作关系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那么一个对象，争取对象，不光是在经济上，而且在军事、在科技上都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个重要性是不言而喻的。好，任任，好，非常感谢两位的讨论，也感谢林淼。凤凰全球连线，明天见。